要被邓超模仿陈赫笑晕了，是怎么做到这么像的？就连声音都一模一样。我准备睡觉，他自己一个人在那。为什么？我电脑没有拿来？难道在一起时间长了，两人就会特别像吗？我真的想不通，为什么我没有电脑，我怎么睡觉？邓超模仿的时候，陈赫在家里失去意识30秒。我的天哪，我都已经……不是，我跟你说，你知道这个电脑意义是什么吗？你知道吗？